大家好，你们怎么样？我是 Darko Beauty 收藏家。上周我们在频道里开箱了火影忍者的瓦佛，但这周是死士。在 Darko Beauty 频道本周的开箱中，我们要带来大家最喜欢的角色之一——死士。如果大家还记得，死士这个角色在漫画中已经存在很久了，但是真正让他出名的是在2月14日那天，他的电影上映，由瑞安·雷诺兹饰演。这位演员为这个伟大的角色赋予了生命。在出演了绿灯侠之后，说实话，我并不喜欢那部电影。瑞安·雷诺兹在一部金刚狼的电影中赋予了死士生命，不过那时候他的嘴巴被缝起来了，角色也没什么亮点，还给他加了些奇怪的爪子，完全不是我们熟悉的死士。直到那个2月14日，也就是情人节那天，我老公送了我电影票作为情人节礼物，让我去看这部电影，真的非常棒。那么我们现在来开箱这个头部，注意身体是不包含在内的，别指望我们这里会有瑞安·雷诺兹，因为这只是死士的头而已。在开箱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盒子，这是为数不多让我觉得非常有趣的盒子。别忘了，这可是漫威和孩之宝的产品。这里说的是死士的头，就是死士的头。他告诉你，嘿，这是死士的头。这里还写着适合18岁及以上的人群，所以小朋友们请稍微离远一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是一个成人游戏，而且上面画满了各种儿童画风的图案，比如当有人往死士头上插东西、插刀子，或者那本围栏插进去的时候，画面上就会出现独角兽，还有一些充满爱意的东西。那么这就是正面。前面这里我们待会儿会放大给大家看，上面写着，这里可以稍微看到一下韦德·威尔逊，但上面写着有一部分被划掉了，然后写着要交给某某某，地址在纽约，还说是鱼和玉米卷店。不过上面又写着不是玉米卷，但又确实是玉米卷，而且热量超高。所以这一切都是我们在这颗超级有趣的死士头上能看到的内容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有几张头部的特写镜头，头部摆放在那里，上面写着 Marvel Legends Series。然后这边，我们来看这边，你可以用手机上的应用程序来设置它，让它说出你想让它说的任何话。所以我们的死士头里藏着太多惊喜了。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一些照片。我们也打算有一天做一个 Darko Beauty 的徽章日，让我们的死士头说一堆胡话，不过那内容可不适合未成年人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打开这颗韦德·威尔逊的头，也就是我们的死士。如果你们还记得的话，我一边把东西拿出来，一边给大家讲讲韦德的故事。韦德曾是一名军人，在加拿大接受了训练，后来突然被告知自己得了癌症，于是有人对他说，嘿，你知道吗？你得了癌症，你快要死了。如果你愿意，我们可以让你参加一个实验。他们给了他 X 因子。韦德·威尔逊获得的 X 因子拥有比金刚狼还要强的再生能力。韦德·威尔逊有个有趣的事实，就是他太受欢迎了，而且杀了太多人，因为他是个雇佣兵，结果连死亡本身都爱上了他。但你们猜猜看，谁又爱上了死亡？正是灭霸。于是灭霸给了韦德一个祝福，也是一个诅咒，让他获得了永生。本来他的自愈能力就让他能很快复活，现在有了不死之身，他永远都无法和死亡在一起了。这就是关于韦德·威尔逊的一个趣闻。与此同时，我们来看看这里的韦德的头，也就是死士的头会做些什么。这里显然是我们的说明书，我们现在会很快的看一下，之后再进行详细分析。就现在这样看，这个面具真的很棒。如果你注意到韦德一直都有的白色眼睛突然出现了，电影很棒，他反对日本人嘿嘿等等，有些血掉进我的眼睛里了，让我洗一下，对吧？那我们现在把它拿出来，我们继续开箱。我先把盒子拿开，这样就不会占地方了。那我们继续往下看。第一部分是，这里可以看到韦德·威尔逊的嘴巴，在和我们互动的时候，它会动。
我们来看一下这套服装，如果你注意看，这是死士的经典服装，黑色的眼部，红色的主色，这样别人就看不到他危险。一看这个头部的活动范围非常大，非常灵活。底部就是放电池的地方，也是韦德威尔逊，也就是死士的头部开关所在的位置。那我们现在来打开它。等我打开的时候，我会安静下来，这样你们就能听到我们的朋友死士说些什么了。嘿，机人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波汉克维德威尔逊怎么会失去身体？我总不让你去犯老门坏了，直接告诉你，千万别在金刚狼背后给他按摩，哪怕是给他过生日，哪怕是他生日那天也不行。时间快进到现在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听到了鲍勃的声音。很高兴认识你，鲍勃。听着，鲍勃，就算我没有身体，也不代表我们不能玩得开心。你可以把我捡起来，摇一摇，拍一拍，翻个面，揉一揉。看起来我们已经听说了可以对死士的头做些什么。你就走开吧。等一下，哥们，怎么回事？就是跟你有事，混蛋。哈，挺凶的嘛。来啊，哥们。很抱歉打击你，死宅大人，但我只是个玩具。我完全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啊，现在你倒是听不见我说话了。他说可以摇一摇，那我们来试试吧。还有什么？要不要把它扔出去？让他往那边吐，别往 Darko Booty 的工作室吐。我看以后就不是 Darko Booty 了，而是死士收藏家。别摇重量，别摇重量。现在连说话都不让我说了，这个节目都要改名叫 RO。好国家还是最棒的国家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，混蛋？好吧。所以说你喜欢什么样的沙沙酱？是盐味还是岩浆味？如果你们注意看，真的很棒。它还有一个应用程序，你可以在手机上互动，在本地的应用商店是下不到的。我们现在是最好的朋友了吗？让我说话，混蛋！这可是我的节目，行吗？所以，如果你们想下载，就得去美国的 App Store。我本来想和你击个掌，但你看没手。所以，你到底让我说话，还是不让我说话？没错。是的，就是哇，是的，你的也是，是还是不是？你刚才说什么？好的，是，还是不是？不是，是还是不是？天哪 ，Freddy！ 那我们就先把 Deadpool 的头放在这里一会儿，同时下载应用程序，看看这个头还能做些什么。跟我说说你和你妈妈的关系吧。哇，把这话说出来。你觉得这对你来说是真的吗？好吧，我不是想跟你做心理分析，但是你觉得你最大的恐惧是什么？现在好了 ，Wade Wilson 果然停不下来，他现在就在我身边，马上就要成为我的室友了。但一旦你下载了应用程序，会有3个 Deadpool 的选项。第一个是让我做，让我说，还有更多。那我们来试试第一个选项，让我说。来 ，Deadpool， 给我说说新闻。公告之后，吴教授真的存在，而且天哪，他们可真幸福。福教授是真的，而且真的很火辣。来说说食物。嘿，我能来个生存肉饼吗？金刚狼风格。金刚狼风格。这不适合小孩，骂人话。你真的很有魅力。你看不出来，但我正在用空气引号。这里有自拍。茄子。啊，是吧？我们还有零食。帮我，道伯，我在你的捞沙盆里。还有问候。嗨，我是死士的头，别和 Headpool 搞混了，那是另一个家伙。Headpool， 我们来记住让我做环节。我们来点让我做。我们要做什么？恶作剧谁？对，我们要做个冰箱恶作剧。好，把我放进冰箱，然后关上门。
我们要把它放进冰箱，关上门。这里说，当灯光变化时，它会说话，所以这很酷。而且他说，你可以重复3次。在下面这里，你可以点击激活恶作剧。第2个是，玩具箱里有什么？玩具箱里有什么？囚禁恶作剧就是把它放在礼品盒或袋子里，打开时它会说话。最后一个是浴室恶作剧。哦，好，把我放在马桶上，就像我这个臭烘烘的上层马桶怪一样。当它听到某种光线或声音时，就会启动。来看它。抱歉，我们来启动恶作剧。来看它。恶作剧已启动，准备就绪，随时待命。我要去上厕所。哦，没事了。假性膀胱。你们看，这里我们可以点击结束恶作剧，也就是终止恶作剧。当灯光变化或者听到声音时，这个头就会说话。它也可以作为装饰品，你靠近去办事，结果因为被吓了一跳，反而做得更顺利了。所以这件衬衫，这个头还有夜间模式，就是比如我们要睡觉了，不管你怎么动都没关系，因为你们看，有时候它会一直说话，那就是在派对模式，所以它也有自己的派对模式。就像我们看到的，我们还能给它做很多事情。好的，让我们看看这个应用还能做什么。你们看，我们来看看还能用这个做些什么。他说更多不要按。危险房间序列已启动，难度等级更多锁定。哎呀，拜托，你刚刚在加拿大发射了一枚弹头。标签刚打。我们来设置一下闹钟。我们把它放在那里，它可以设置闹钟。好了，你得设置时间，然后它会显示时间，显然还可以用来恶作剧。最后一个是 Weapon X， 我们来拿一个手里剑。手里剑。嘿，死士，你站吧。嘿，我能拿一份双份7米长嘎。我们扔给他一个7米长嘎，最后一个是卡牌。这里还有一个最后的死士，这是会说话的死士头，它显然是设置成英文的。就像我说的，这个产品好像没有在墨西哥市场发售，应用程序你在墨西哥市场也找不到，在 App Store 上也没有。我不得不用 VPN 伪造我的位置，切换到达拉斯沃斯堡，才能下载这个应用，让死士的头能用。我动了，真的不动了。来试试看，我们最后再摇一次。刚才他还一直在说话，现在他决定安静了。那我们继续吧，因为这个视频还没结束。说真的，这太酷了，我们还会在这个频道继续做第二个开箱。最后我还没给大家看的就是这个说明书，基本上在告诉我这只是一个头，所以这种的你可以把它做成一只小船，它是西班牙语的。我之前把英文版做成了小船。这里就是 Deadpool 的说明书。你们已经知道它是要用圆形的 C 型电池、磁铁电池，包装里不包含。要让你的 Deadpool 正常工作，你需要下载应用程序，这样它就能开始运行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第二个开箱，就是惩罚者 Punisher。我们来开箱这个惩罚者头盔。如果你们有关注我的频道，就会知道我们还有另一个蚁人 Ant-Man 的头盔，也是在 Darko Budget 的频道做的开箱。现在就是我要把这件藏品送给你们的时候了。如果你们仔细看，他叫韦德·威尔逊 Wade Wilson， 而他叫弗兰克·卡斯特 Frank Castle， 也就是现在的惩罚者 Punisher。在漫威中，很多角色的名字都是用相同的首字母缩写。
他们的名字首字母相同：韦德、威尔逊、Wade Wilson、苏珊、斯托姆、Susan Storm、彼得、帕克、Peter Parker。第一个在 YouTube 频道留言列出最多这类角色名字的人，不能编辑评论，就能获得一件我会在视频结尾展示的独家藏品。所以，把你的答案留在评论区吧。现在，我们来聊聊最重要的部分，就是先分析一下惩罚者的盒子。在这里，我们会看到什么是 Gameverse， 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这是 Future Fight 的特别版。Future Fight 是一款以漫威角色为主，主要在移动端推出的电子游戏。很明显，这次惩罚者也不例外。惩罚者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角色，毫无疑问，他出现在漫威的作品中，专门负责消灭所有挡在他面前的敌人。那他有什么特别的呢？他已经有好几部个人电影了，也有自己的 Netflix 剧集，还出现在魅战里，不过是在漫画版的魅战，那部分是我最喜欢的。在我们开箱这款超棒的手办时，我再跟大家多聊聊这个角色的故事。Castro， 我第一次看到这个盒子的时候，如果你们注意看，是一个受损的头盔。我当时以为这是 Crossbones 的头盔，他在漫威的剧集和电影里出现过，但其实不是。后来我靠近一看，发现上面写着 The Punisher。 为什么呢？因为惩罚者 The Punisher 并不戴头盔，他穿的是一件防弹背心，上面画着骷髅头。在这里我们要分析一下，这依然是 Hasbro 出品的18岁以上玩家专属手办，配有带灯光的头盔，还能通过蓝牙连接等功能。所以不再多说，我们一边把头盔拿出来，一边聊聊 Frank 的故事。这里如果你们注意看，会有说明书、仿修卡、我们的头盔，除此之外，盒子里就什么都没有了。那 Frank 这边发生了什么事呢？他有什么样的故事？他曾是一名海军陆战队员，接受过各种武器、载具等多方面的训练，技能非常全面。突然有一天，黑帮杀害了他的妻子和儿子，他们本来也想杀掉他，但没有成功。于是，在复仇的渴望下，他开始猎杀罪犯。那别人怎么说他呢？有人说 ，Frank， 如果你杀了一个罪犯，世界上的杀人犯数量还是一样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一个杀人犯去杀了另一个人，他自己也变成了杀人犯。所以人们就说，世界上的杀人犯数量还是没有变。Frank 就是这么回答的，所以你不能只杀一个。这就是 Frank Castle， 这就是我们的惩罚者，真的非常酷，是一个被加入到漫威的角色。他甚至负责杀掉了整个漫威宇宙，所有人都被他干掉了。死侍也有过一个情节，他杀掉了整个漫威宇宙，这两个人物都是职业杀手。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觉得谁是更厉害的职业杀手 ，Wade Wilson 还是 Frank Castle？ 在我看来，我更喜欢 Frank。死侍是更好的角色，没错，但说到杀手 ，Frank 更胜一筹。我们的头盔，我们来看看惩罚者。如果你们注意看的话，真的非常酷。你们还记得那个手套吗？当时 Thanos 的手套只要一动就会开始发出声音，同样也不附带电池，所以要记得提前买好。但是 Frank 是怎么回事呢？他并不是在专属于惩罚者的漫画中首次登场的，他是在蜘蛛侠的漫画中出现的，并且在第129期中被雇佣去杀死蜘蛛侠。他们告诉他是蜘蛛侠杀了奥斯本，也就是市长诺曼·奥斯本，于是派惩罚者去杀蜘蛛侠。我最喜欢惩罚者整个故事的部分是在内战里，他救了蜘蛛侠。那时候钢铁侠已经疯了，神奇四侠的神奇先生也疯了，他们把蜘蛛侠的敌人都放出来去追他，但他们的任务只是要抓住他。于是他们赶到后就开始不停地殴打他，一次又一次的打。就在那时，突然间有个人的头上砰的被打出了一个洞，接着是第二个、第三个。蜘蛛侠当时几乎快死了，突然看到一个胸前有骷髅标志的人把他抱起来，对他说：“别怕，孩子，我带你走。”他们找到美国队长，对他说：“我把蜘蛛侠带来了。”因为他知道蜘蛛侠是个正直、忠诚的人，所以就把他交给了美国队长。头盔的最后一个部分是在里面有一个开关按钮，它唯一的功能就是能点亮红色的眼睛，可以听到声音，然后红光会逐渐变弱，最后熄灭。那我现在来试戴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看得清楚。我们来看看，
我们来把它打开，亮度越来越低，现在是完全点亮的状态。所以这个头盔就只有这些功能。我在钢铁侠头盔上也遇到过同样的情况，它的头盔可以把面罩部分，也就是整个脸部拿下来，还会发出声音，而且每次移动的时候也会发出声音。不过功能最多的还是蚁人的头盔，它还能变成蓝牙音箱。这个是不能连接的，如果我说过能连，那就是我说错了，它没有蓝牙功能。不过我的死侍头盔是有蓝牙的，所以留言告诉我你更喜欢哪一款头盔。想象一下，如果这个头盔也有蓝牙功能，可以用来听。好了，现在来说说这个。不，别当真，其实是星爵的头盔才有蓝牙功能，蚁人的头盔也没有。蚁人的头盔只是这里会亮灯，还有耳朵，但真正能播放他们所有歌曲的是星爵的头盔。你更喜欢哪一个？这个设计更好看，但我还是更喜欢星爵的那款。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你更喜欢哪一个，以及在 Darkberry 频道上看到的这2件作品中你最喜欢哪一件。好了，现在我们终于到了本期视频的结尾，2件非常酷的漫威藏品。这里是死侍的头部，有时候会说话，有时候又不会。这边是我们的惩罚者头盔，这款头盔是为一款游戏推出的，记得那是为手机游戏推出的。你也别忘了关注我们的所有社交媒体平台，我们在推特、YouTube、Instagram、Facebook 还有抖音上都有账号。另外我们也在 Medium 上，记得去关注我们的所有社交平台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点个超赞的赞，如果没有也请分享给你的朋友，打开通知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发布的任何一个视频。你也知道我们有一些非常珍贵的问候，我们非常感谢所有为我们10万 YouTube 粉丝、订阅者发来祝福的人。你也别忘了去我们的线上商店看看，我们有杯子、钥匙扣，还有一套超棒的徽章收藏。去逛逛吧，把你喜欢的 Darkberry 周边都带回家。如果你想让我们开箱其他产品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很多人都让我做死侍的内容，之前我们做过一个毒液花系列的，那其实也是死侍的另一个小心愿。所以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认真阅读你们每一条留言。如果你想让我给你打个招呼，也可以留言，你懂的。Darkberry 告一段落，我们下次见。